身材好到你惊。田蕊妮久未拍剧，突然就来个将劲爆的内衣广告，网民激赞，锁到流鼻血。自从跨时代之后，就很久没有再看到田蕊妮的踪影了。近日她在 Instagram 晒了多张性感内衣广告照，身材 fit 到漏，羡慕死人。田蕊妮真系好 fit， 网上图片。田蕊妮自跨时代之后，似乎就未有参与剧集的拍剧，不少人也认为她有意休息一轮之后重新回归做女歌手。不过在田蕊妮未有新歌发布之前，阿田就趁着空档问下外快。原来她最近担任了内衣广告的化言人，她更为了广告而努力修身。就连杜汶泽亦在 Facebook 内写道，好多人问我究竟我老婆拍进咩。其实由上一年八月到一家局一部剧都无拍过。隔日我收工返到屋企，见渠想度休假，于是乎我咪问渠究竟放假放到几时罗。渠话，杜先生我好忙咖，日日夜夜都做运动，边有寒多时间拍剧啊。我 Oh sorry 无足米。田蕊妮呢，张香真系好锁，网上图片。田蕊妮今日4月7日自己也在个人 Instagram 上张贴了数张照片，更为该组照片是由化妆师操刀拍下，而网民也一致赞好，留言说好性感好锁啊，锁到流鼻血。不过杜汶泽就在 Facebook 上说，纯粹等地吴彦坤留言，无知吴彦坤坤哥地道张香之后又会不会流鼻血呢？